你走哪去？回家。那你什么时候上班啊？不是。你不要好的不学，就老学些乌拉些，能不能跟他学点好的？就天天嘛学些跟他喝酒吹牛，学点真相的东西行不行？不行。你要这样的话，就下次再莫跟到他呀。不行。那咱下次莫当我的来，再喝酒他教你也不准来。不行。那武汉前2天子又跑回来。跑回来那人有正事啊。不回去今天门头好，现在坐在校干找个班上也行。不行。有人该讲在餐馆去上班。不行。去餐馆嘛又不请你。去餐馆端盘子有我好学的没端盘子是。哎呀来呀，闭嘴，快滚！哎，妈妈上厕所呢，乖乖，怎么了？要上厕所是不是？乖，起床上学了，乖乖。那等一会儿你去把录音车拿上去，到时候看一下地面是不是湿的，就知道停就对了，是不是？后面我给你扎一下，不然好热。不，就这样。好吧。收拾一下就带他去学校。今天学校估计是没早餐了，肯定带他在外面吃了就去。可爸昨天喝大了，他肯定今天是不能起来送哥哥上学了。我去吧。每次用这个素颜霜的时候，我都好想给你们推荐看，都用空瓶了，真的非常的好用，特别的好推开，很润，而且它一点都不卡粉，也不起皮。你像我现在都很少用粉底液了，看，现在开了磨皮，这边是涂过的，这边是没涂的，对比还是很明显的哈。这是涂完一遍的效果。然后如果说你想要再亮一点，你可以再叠涂一层，你就叠涂个2、3层，它都不会卡粉。叠涂。是不是？你想要再亮再白一点，你可以多叠涂第2层、第3层都可以，就是记得少量多次这样去涂。看润没？特别的润，完全不需要手法，很好推开。脖子带一点，这样肤色看起来均匀一点。
不上班了。起来了吗？你醒了？我没给你带早餐呢。我啥都吃不下，胃不舒服。不吃。你记得你昨天怎么了吗？我怎么回来的我也不知道，我怎么睡的觉我也不知道。你昨昨天我早上一看你发了个抖音，什么抖音？是不是想男人了？这神经病什么啊？你看，我去你，我去你喜欢这种东西啊？没发现呢，我去。我终于把你看透了，可可只是说我好，别人好。你啊，你不要，你看你能看美女，我就不能看男的啊？凭什么你能看黑丝、高跟鞋呀？我就不能看男的啊？我不能看八块腹肌啊？咋的？你还想打我呀？我打你干什么呀？你喜欢一个东西吗？我能去左右你。我也没办法。对呀、是吧？就好比说我喜欢美女，你喜欢帅哥一样。对，我俩达成共识，你喜欢美女，我不说你看美女，你也别说我看帅哥，行吗？行，咱各看各的啊，再见。